一群大鱼刚刚还在海里翻腾，没想到下一秒钓竿突然有了剧烈反应，看力度这条鱼应该有500斤左右。一想到最近蓝鳍金枪鱼的行情上涨，胖哥就难掩内心的激动，而且这次咬的还是垫脚上的鱼钩，这样收起线来就要轻松很多。不到2个小时，这条大鱼就被拉到船尾，同伴拿起鱼叉向大鱼刺去。这个步骤不仅会让大鱼失去活力更好控制，还会起到放血降温的作用，而且鱼叉的箭头也会卡在鱼身上，即使现在鱼线断了，也能凭借鱼叉上的绳子把它拉回来。在水里降温1个多小时，再把鱼拉上甲板。这条鱼又大又肥，重量应该在500磅以上，长度达到了105英寸，也就是2.67米。胖哥每次钓到大鱼后，都会先让他的几个小可爱尝尝鲜，接下来再看看胖哥这条大鱼值多少美元。掐头去尾后，这条鱼净重538磅，这个重量非常好，如果再有个好品质，那就完美了。这条鱼摸起来有很油腻的手感，脂肪已经大量深入鱼肉内部，鱼肉的颜色虽然有点清淡，但核心部分的颜色和透明度非常好，所以中间商给出20美元的单价。这条大鱼最终卖了10760美元。肖恩船长突然上钩了一条大鱼，没想到刚上钩就钻进船底，巨大的拉力差点把鱼竿拖进水里。为了避免螺旋桨切断鱼线，同伴赶紧跑到驾驶室启动引擎，移动船只将大鱼保持在船尾的位置。收线是个缓慢的过程，几百斤的金枪鱼在水里力大无穷，只能借助船的浮力慢慢消耗它的体力。经过5个小时的收线，大鱼被慢慢拉到船尾，同伴看准机会投出鱼叉，鱼叉刺中大鱼腹部，精疲力竭的大鱼再也无力反抗。几人拿出鱼钩和绳子，轻松拴住了尾巴。刚钓到的大鱼要拖在船尾放血降温一段时间，然后才能拉上船。这条鱼的体型看起来很大，长度刚好100英寸。下面就来看看这条大鱼值多少美元。掐头去尾后，这条鱼净重477磅，这个重量很不错。但鱼肉的质量才能决定最终的价格。这条鱼的脂肪含量属于中等，但是鱼肉的颜色有点淡，核心部分的透明度也一般，所以中间商给出了12美元的单价。这条大鱼最终卖了5724美元。虽然鱼很大，但品质不够高，所以单价并不是很理想。船顶的钓竿发出一声巨响，一条几百斤的大鱼便上钩了。不出意外的话，应该是一条蓝鳍金枪鱼。这种鱼的体型大游速快，想要钓到它，通常需要3个人合作，一个负责调整船的方向，一个负责溜鱼收线，另外1人负责扔鱼叉和拴尾巴。鱼被拉到船尾时，要尽快用鱼叉刺中鱼鳃，否则它有可能钻进船底。如果被螺旋桨割断鱼线，那就竹篮打水一场空了。还好尼克船长准确刺中了鱼鳃，然后3人拿出鱼钩和绳子拴住了它的尾巴。降温一段时间后，把鱼拉上船。这条鱼的长度为79英寸，也就是2米左右。对于蓝鳍金枪鱼来说，这个尺寸只能算刚刚成年。下面就来看看这条鱼能卖多少美元。掐头去尾后，这条鱼净重300磅。随后进入评估鱼肉的环节。这条鱼虽然不大，但脂肪含量却很丰富，鱼肉的颜色以及透明度都十分优秀，所以中间商给出了22美元的单价。这条鱼最终卖了6600美元。可以看出，在场的所有人对这个价格都是很满意的。船员用鱼叉刺中了一条500斤的大鱼，然而却并没有刺中要害。这条蓝鳍金枪鱼觉得自己还可以抢救一下，所以他用尽最后的力气剧烈挣扎，但他的求生欲还是没有战胜两脚兽的贪婪，最终他还是被成功拴住了尾巴。把鱼拉上船后，几人才看清这条鱼竟然这么大，不仅看着又大又肥，长度更是达到了109英寸。不出意外的话，这条鱼应该能突破1万美元。下面就来看看这条大鱼究竟能值多少美元。掐头去尾后，这条鱼重达547磅。随后中间商开始评估鱼肉品质，脂肪含量和颜色将决定它的价格。这条鱼的脂肪含量十分丰富，鱼肉的颜色也是漂亮的桃红色，中间商挑不出这条鱼的任何缺点。
所以他只好给出20美元的单价。这条大鱼最终卖了10940美元。显然三人对这个价格还是非常满意的。查理船长今天就比较夸张了，他一天内竟然钓了3条蓝鳍金枪鱼，3条鱼的重量分别为219磅、209磅和195磅，重量都不是很大。接下来开始评估鱼肉的品质。第一条鱼的脂肪含量属于中等水平，颜色还不错。中间商给出了18美元的单价，第一条鱼卖了3942美元。第二条鱼的脂肪含量要少一些，鱼肉的颜色同样也不错，中间商给出的单价为16美元。第二条鱼卖了3344美元。第三条鱼的品质和第二条相同，中间商同样给出了16美元的单价。第三条鱼卖了3120美元。3条鱼总共卖了10406美元。可惜这3条鱼的重量都很小，如果是大鱼的话，价格应该会翻倍。